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孙小健。考研开始了，祝各位成功上岸，这次一定加油！今天吃点啥呢？上快递。我的刀呢？靠！哇，我刚拿出来就觉得好臭啊！腊肠树果、大结果叫便秘果，它的学名叫臭果，是缅甸的一种水果。便秘果没吃过呀。是啥东西？便秘果是一种苏木亚科的植物，分布在缅甸呢、印度和中国大陆南部。咱们这也有这个果吗？我没见过呀。便秘果需要1年以上才可以成熟，颜色就是从开始的绿色，然后变成黑褐色。说实话，这个果真有点臭啊。这个味儿就像，说不好听的话，像粪坑的味道，就跟粪坑味一模一样啊！哎呦我，这个闻起来臭，但是泡水的话就没有臭味了，据说，或者也可以生吃。而且这个泡水的话也不需要扒壳，带壳泡就可以了，挺方便的呀。如果干吃的话，这里有片儿装的，它这个壳很硬啊。你看，如果干吃的话，它里面是一片一片的，然后里面还有豆嘛，这个豆是干嘛的也不知道，我毫无食欲啊。我们来个杯，拿了这一块，泡水的话就不用扒壳了，带壳也可以的。它这个颜色已经出来了。我去，这颜色，靠！便秘果，臭果，这个名真别致。如果泡水喝的话，一次泡1段2段，然后一天喝个2次3次就可以了。反应的话就分人喽，正常就是几小时以后就有反应，也有可能是得过很久才有反应。这不是废话吗？先干尝一片吧，这玩意儿看不清啊，黑不溜秋的，而且还有一些发黏。这个壳有臭味，这里面这个果肉是没有臭味的。我替你们尝一口啊，你们想吃吗？怀着忐忑的心，我吃了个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啊，吃起来不臭，一吃的话我就一想粪坑，我就有点恶心反胃。这个味儿怎么形容呢？这个味儿说不上来，又黏又苦。待会儿牙都吃黑了，这是啥东西啊？还鲜香味纯呢，我纯你大爷！这鲜香味纯，吃起来的话也不是很难吃，还可以的。就是这个粘嘴啊，就好像在吃什么膏，一种很黏的膏似的。这个还不能全吃，它还有一层壳，这壳不能吃，就是刮上面那个果肉吃。说实话，吃还可以，只要你不想那个味道的话就没问题。看看这个泡的吧。说实话，这个颜色看起来挺好的，哇！如果泡着喝的话，闻起来还真有点香。我鼻子已经坏了吧？尝一口啊。这么喝的话就没有臭味了，有点酸，然后就没有味道了。这个味就好像是用醋泡水似的，就是那股醋的酸味，一模一样，还可以。喝的话不难喝，也不好喝就对了。需要我喝完之后告诉你们这玩意儿好使吗？这个果泡完之后越闻越好闻呐，有一股像桂花的香味似的。我鼻子已经坏了吧？来，壮士，你要来一颗吗？天然大肠果，让什么什么什么畅通无阻。哎呦，热死我了呀！其实吧，现在我是由于在屋里面待的时间久了，我如果出去一趟再进来，这个屋里面肯定都是臭味。就这么闻的话，还是有一股茅坑的味道。我去！这个最上头，像这样的玩意儿就不建议购买了。虽然这个玩意儿不贵，这一袋是1斤，24块钱，虽然是不贵，但是没有必要啊。好了，这玩意儿多吃无益啊，越吃越恶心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请点赞关注1键3连。如果你有什么好的意见或者建议的话，可以通过评论区或者私信留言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